德国之音零基础学德语第一课，你好，谢谢，再见。今天呢，我们就要学最简单的德语，就是怎么打招呼呀，怎么谢谢人家呀，怎么说不用谢啊，然后也包括怎么再见呢。其实呢，过了今天的这堂课，大家就已经可以说我学会德语了，因为见面可以打招呼，然后呢，结束的时候还可以再见，是不是就搞定了一切了呀？在英语里面，大家都认识“你好”就是 “hello”，那么在德语里面，这个词非常的像，就是 “hallo”，就是 “e” 换成 “a” 就好了。Hello，在英语里面，大家也都会的一句话 “Good morning”，早上好，在德语里面也是非常像的 “Guten Morgen”，“Good” 变成了 “Guten”，“Morning” 变成了 “Morgen”。Guten Morgen，大家跟我一起念。Guten Morgen 就是好的早晨，大家早上好，好的早晨。Guten Morgen，过了早上11点，我们大概就不怎么说 Guten Morgen 了，那就说今天一整天都好呀。Guten Tag，好的一整天，或者是好的一个下午。Guten Tag，那么晚上好怎么说呢？英语里面是Good evening，那德语变成 Guten Abend，Guten Abend，就是 good 还是一样变成了 Guten，evening 变成了 Abend，连在一起就是 Guten Abend，Guten Abend。好了，那我们刚才学了就是 Guten Morgen 早上好，Guten Tag 下午好，Guten Abend。晚上好，Guten Morgen，Guten Tag，Guten Abend。人际交往中最常用的一句话就是“谢谢”，那在英语里面就是 “thanks”，德语呢就是 “danke”，“danke”，非常有德语味道的一个词，“danke”。如果别人跟你说 “danke”，你要怎么回复他呢？谢谢，不用谢，“danke”。Bitte, danke, bitte, thanks, welcome, danke, bitte。谢谢有好多种变化，比如说可以说谢谢你，在英语里面我们说 thank you，德语里面变成 danke dir，dir 就是你，danke dir，谢谢你，danke dir。除了说谢谢你，我们还可以说好多谢啊，英语就是 thanks a lot。那在德语里面，我们可以说 danke schön，就是意思是说我们美好的谢谢你，danke schön。这个词 schön 呢，就是美好的，beautifully。那么谢谢你，美好的谢谢你，就是哦，真的很谢谢你啊，danke schön。刚才我们说，如果别人说 "danke"，你就 "bitte"；那么如果别人说 "danke schön"，我们就说 "bitte schön"，"danke schön"，"bitte schön"。谢谢。还有一种更正式的说法，就是非常感谢。在英语里面，"thanks a lot"，德文里面可以是 "vielen Dank"，就是好多的谢谢。"vielen" 就是 "a lot"，"many" "much"。Vielen Dank 就是好多谢谢，Much thanks。Vielen Dank 非常诚挚的谢谢你，别人都这么有礼貌的谢谢你说 Vielen Dank，那我们要怎么回答呢？我们就说 Dankeschön，这是我应该做的，十分乐意帮忙。Dankeschön，Vielen Dank，Dankeschön，很有礼貌的说谢谢你，不用谢，Vielen Dank。Dankeschön，这句话怎么理解呢？第一个词 "gern" 就是非常乐意的，第二个词 "geschehen" 就是我做了这件事情，连在一起就是说我做了这件事情，我非常的乐意。Dankeschön。好啦，学完了你好，谢谢，还有一句很重要的就是再见。大家都知道，在英语里面我们会说 goodbye，那在德语里面也很简单的。看这个词，choose。
德国人在说再见的时候，通常会用这种很高扬的、非常开心的语调来说“再见了”，也就是 “Cheers”。大家跟我一起学 “Cheers”，就是把这个音抬高而且拉长，表示下次再见啦，很期待再见到你。Cheers。除了说 Cheers，我们还可以说另外一种说法 “Ciao”。这个词 “Ciao” 是从意大利语里面来的。意大利人在说你好或者说再见的时候都是 ciao ciao ciao。有一个笑话是说，有德国人呢跑到意大利去玩，他们在进商店门口的时候，一进门，服务员就对他说 ciao，德国人就愣住了啊！我一进门你就跟我说再见，其实意大利人说的是你好。那在德语里面，这个 ciao 就只有再见的意思。ciao，再见有非常多种的说法，我们也可以说一会儿见。Bis bald，第一个词 bis 大概就是一直到什么时候为止，在英语里面大概就是 before。第二个词 bald 就是很短的一段时间，那么连在一起就是直到很短的一段时间以后，也就是一会儿就见了呀，bis bald。那么如果一会儿见不了，就必须要晚点见，就是 bis später。就是过晚一点的时间，bis später，später 就是 later 晚点儿，那么连起来就是直到晚点儿再见，bis später。那么如果不知道多久才能见呢，就是到时候再见吧，bis dann，dann 就是到那个时候，到下一次的时候，dann，bis dann，到时候再见啦。Bis dann。刚才我们学了这么多种不同的再见的说法，bis bald 一会儿见，bis später 晚点见，bis dann 到时候见喽，总之都会再见的，对吧？再见还有一种更正式的说法，大家看这句话有点长，Auf Wiedersehen，听起来怎么这么难呢？为什么说一下再见还要花这么多功夫呢？我们来分析一下这句话。左边的这个词 of 大概就是一直到 until to。第二个词 Wiedersehen 其实是有两部分的，大家看我们红色的部分，Wieder 就是 further next 或者是下一次。第三个词黄色的部分 sehen 就是见，Wiedersehen 就是下次再见，Wiedersehen。那么再加上前面的这个，直到下次再见，Auf Wiedersehen，Auf Wiedersehen。回忆一下，我们今天学了怎么说你好、谢谢、再见。你好就是 Hallo，Guten Morgen，Guten Tag，Guten Abend。怎么说谢谢呢？Danke，不用谢就是 Bitte，Danke schön，Bitte schön，Vielen Dank。Dankeschön，还有就是好多种办法说再见，包括 Tschüss、Ciao、Bis bald、Bis später、Bis dann，还有最后一句很难的 Auf Wiedersehen。那我们下一次再见，Auf Wiedersehen。